微笑是职场生存的法则。拜访客户的时候，保持微笑；忙里偷闲的时候，保持微笑；崇拜前辈的时候，保持微笑；灵魂出走的时候，保持微笑；心不在焉的时候，保持微笑。一整天满满的微笑，副作用可是很大的哦。还好有了超能玻尿酸维 C 双精粹，一按启动年轻，哇，弹出5厘美肌，职场生存必备，微笑无痕绽放。